我坐月子闺蜜每次来都贴心戴口罩，直到这晚老公打呼噜才知我多傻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我跟老公结婚有2年多了，就在2个月前我刚生下了儿子。儿子出生后就得到了大家都喜欢，因为这是公婆的第一个孙子，他们老人家当然很开心。跟老公2人当初还是相亲认识的，我记得那个时候去跟老公相亲，闺蜜琪琪还陪着我去了。后来我跟老公2人看对眼交往了，结婚那天我还邀请了闺蜜当我的伴娘呢。就这样，我结婚后就在家里当全职太太了。老公家庭条件不错，有房有车，还在一家国企上班，一个月的工资也有3万多块钱，我也没什么必要出去上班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而我跟公婆相处的挺不错的，公婆看我年纪小，也没有在婚后就催我赶紧生孩子。嫁给老公时我也就24岁，确实不着急生孩子。后来我们结婚有1年多了，我才怀孕的。怀孕后公婆很高兴，婆婆还经常煲汤带过来给我喝。我大肚子后也是婆婆照顾我的，生下儿子坐月子的时候也是婆婆照顾我的。可是婆婆太讲究了，不允许我洗头，还说要坐满1个月才能让我洗头。才过了3天，我已经就忍受不了。坐月子期间，闺蜜也经常来看我，知道我的难处，还贴心的给我戴了一打口罩，让我戴上口罩就不会闻到味道了。后来坐月子的第5天，我就去洗头了，实在是受不了。虽然被婆婆骂了一顿，但是也值得。闺蜜对儿子很好，还给儿子买个金锁，说要给儿子满月时戴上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直到那天晚上老公回来的早，也睡得早，而我担心半夜儿子会醒，睡得不踏实，结果就听到老公打呼噜说梦话了。仔细一听我傻了，老公说：琪琪你真好，我还要。老公睡觉都喊着闺蜜琪琪的名字，我这才知道我有多傻了。隔天琪琪过来，我就跟她闹翻了。而公婆知道老公出轨了我的闺蜜，气得还打了老公一顿为我出气。而老公也表示，他只是一时糊涂才会做傻事的，他以后都不会，只希望我不要离婚。我没有离婚，孩子刚出生，我都还在坐月子，怎么能离婚？我原谅了老公1次，可是我却不敢相信老公，我总是疑神疑鬼的，认为老公还会背叛我。你们说我到底该怎么办好啊？